如果不是这位外国小哥，我怎么都想不到，原来《植物大战僵尸》的音效是这么配出来的。每个豌豆打中僵尸的时候，就会有一个音教师挨一巴掌。我突然想到，那如果是气枪射手，会是怎样的呢？这位国外小哥用各种奇奇怪怪的东西，对《植物大战僵尸》中的音效进行还原。这前奏一出，直接就被拉回了植物大战僵尸的世界。一颗卷心菜，一把刷子，再加上2根塑料管，组合起来竟然发出了向日葵吐阳光的声音。更让人没想到的是，卷心菜画面竟然是用真的卷心菜撒入番茄酱后发出来的。下面小哥模仿僵尸声音的场面，一度让人怀疑他把音响给吃了。 The zombies are coming.